请自觉买票，老年卡。帅哥，您多大呀？我60了，怎么了？可你不像60啊！赶紧投钱。投什么钱啊？我不是刷了卡了，你没事吧你？你来给钱。赶紧的吧，来耽误大家时间了。都别吵了，我来。现在的年轻人怎么回事啊？这次就算了，我帮你刷。学生卡。